你又喊我吃啥了？妮儿，你看我这头发，这都是白完了，也掉了，这都年轻的。你带着我去染染头发吧，这样我就说染个开了，多难看不？你顺便给你嫂子给他啥时候开了？你让他下着雪，要不去个电视，你看这外头多冷不？那你还照这两天下雪出不去了？那你还让我带你去干啥？那有啥事没事儿啊？那也不能当兵的了。我才不去哩！哎呦，你这妮儿，你说的啥话呀？你一小时候我成天给你剪头发的，指这指那的，我给你凑这那的，这些你给我染染头发你都不去？那你卖我头发你咋不说的呀？那中。你想让我带你去也行，你给我拿200块钱，我带你去染头发去。哎呦，我咋着了？你别说你，我找你为啥不带我去了？又是冷了，又是下雪了，半年你是不想出去是不是？啊，我就是不想出去。那中中，这回不让你出去，我给你拿钱中中了吧？那你拿呀。那中，你只要拿钱，我都带你去。对对对，我还有几十块钱呢，这就这，这够了吧？哎呀，那你不带都不是，还有你还有呀？哟，这不是还有100块钱的吗？妈，这边就这些，我带你去染头发去，去吧。哟，你这妮儿，你可省得吃点亏了，你这是不是又坑着妈的？啊，染个头发钱都不想跑。我坑你这啥的？你成天欠那账，你让俺还的次数多了。你也是不找我妮儿，我抢着这这些钱，你又给我进走了是不是？啊，我连个来钱钱都没有。你还去不去了？你要不去了，这钱我都可自己拿着了啊。去去去去。啊，中，这回我认了，你拿着吧，这好了吧？那你赶紧走呀，还搁这说了。走走，赶紧走。俺俩这也是染了胡脸了，看着路上净雪，滑的可狠了。俺妈染的时候，我想着过年的嘛，也给自己个染了吧，也不知道这个颜色适合我不，因为是带着俺妈的，也不方便麻烦领养，所以就找了一个离俺家最近的地方染了一下。你还别说的，这今儿这头发染的哇，我照上镜子，我都感觉都得年轻10岁。年轻了，你赶紧上屋去吧，别搁这儿了，冷你个啥？咦，那剩的有钱了，给我拿过来吧，我好来片花。那剩的有钱呀，你那点的话一下都给你了。我给你的钱肯定是使不完，都使完了。哎呦，中中中，今儿个我心情好，这钱我也不要了，给你了，中中了吧？那剩下的我都给俺大去，成天舍不得吃，舍不得穿的，等会我自己也掏点给俺大点钱，这马上过年了，也该备年货了，到时候也让他去买点去。